不是因为我写得很精彩，而是中国故事就很精彩。2014年到的中国，不过我一下飞机就觉得终于回家的感觉。我的目标是让更多的西方人去了解中国一下，因为我喜欢中国的文化，所以这是我的一个梦想来这里。这个300块，300，这个200，这个450。这中国话说的可以啊，会说一点，满的，说的不错了，做生意也就足够了。这个。我是乌斯曼·阿里，来自巴基斯坦的，现在是差不多52岁了。我觉得是中国人很喜欢这个木头的那个手工的东西。我们自己有参加在巴基斯坦发过来的那个货，我们介绍，现在做了3年了。这是龙器吗？这个是干锅盒，干锅点心盒。可以放瓜子的、干果的那种。这个是果篮，我的中文不太好，会一点点。但中国就是，我觉得是卖东西很容易的，觉得这个方便的价钱给我说，我们说 OK。如果没有方便，给他们说这个价格就。北京有一个木樨园百龙市场，在那边开了一个店。都摆了一个巴基斯坦的文化，干了两年多。中国的市场是很大的，在家里面什么东西都是很容易的。发过来后，他们可以有的时候就免费的展会、免费的酒店，而税也是差不多免费的呀，免税呀，一点点就中国。政府就是帮助的很多很多。小的时候5年6年级的时候，就是我们学过是中国和巴基斯坦是好朋友了。后来我想到是过去中国，我为什么不过去中国？1994年第一次过来的中国也是很好的，觉得是巴基斯坦和中国差不多的那种感觉。中国的变化越来越变，越来越好，越来越发达。我中国人呢也越来越变得有礼貌，一个是生活方面，工作方面，喜欢中国的就是那个文化，喜欢中国的那个 living standard。 我的妻子也是中国人，我们有两个儿子，2000年在深圳，这个是2002年6月份，他是1月份生出来的，然后就这个是小的时候，他现在21岁了，这个是23岁了。孩子们不喜欢巴基斯坦，孩子们想的是中国，我想的是孩子们上学就是做教育个好一点的工作，早上8点就上班，下午5点就回来，然后带个孩子出去玩，简单的日子，不是很复杂的。中国人的日子过得我很喜欢，现在越来越多了，就回家就巴基斯坦待的时间少。这个疫情的原因，我待了8个月，看看妈妈玩几天，吃我们那边的没有吃过的东西，吃完了就回来了。我的必须是就是这样的，是我们的国家和中国一定有很长很长时间就是这样的朋友。 This is my first wishes. Second wishes, Pakistan 和中国人就是什么时候都是一样的兄弟一样。